呼以大道普渡靈魂，雖雲繳幽路遠，難追以往之雲。天尊垂慈，能戰暴患，自拍。此人因好黨，幽谷佔春，業緣牽累於三途發語遍之於六道，換身之戰，花散牽林，仰仗驚弓，待身慚悔，即刻解熱惱之機，遁入清涼自境。剎那那願明同登道岸，法眾虔誠，次第信仰。嘆人生富比皇后，住雕梁，樂自由，家舍田園，誰肯憂？美味共珍饈，感衣羅繡。天地嘅輪迴，誰肯走？試問何須救？又何須救？